我们非常小心，我们大家都隔这么远，隔得好远呢。嗨嗨 ，hello，hello， 还有喷酒精的，哇塞，非常小心。哎呀，出来透口气不简单，不准多透气。哎，核酸完就得赶快回去，趁着机会出来透透气。最近看到一些抖音是提到我的，大概我最近的抖音流量比较大。然后呢，有的是很恭维啊，就是说我流量比较大，我觉得谢谢。那有一些是很奇怪，他会扭曲事实，他会断章取义，然后把我的几个抖音剪接过以后变成他的意思啊，比方说什么我这个封城期间只落了一个喝自来水，然后有邻居送来了饮料，我喝这个饮料喝得我痛哭流涕，这些话都没有说过呀。刚做完核酸，我们就在那儿做，你看了吗？我们隔着竹林子做，看了吗？隐隐约约的，我们非常小心，我们大家都隔这么远，隔得好远呢。嗨嗨 ，hello，hello， 还有喷酒精的，哇塞，非常小心。哎呀，打个招呼都好远。这是那个送来的物资，不晓得那是酒精还是矿泉水。好嘞，回家。哎呀，出来透口气不简单，不准多透气。哎呀，核酸完就得赶快回去，趁着机会出来透透气。吃完饭，坐在自个儿阳台上，趁这个黄昏的阳光快到了，能晒会儿太阳就晒会儿太阳。抽根烟，抽完烟，烟还是要少抽。少抽烟不是为了健康，是怕断货了。也不知道是我们这，居委会团购不负责买烟，还是卖烟的不负责卖，我搞不清楚，反正不好买，自个儿得注意。那封城日记，每天报告一点，有什么事儿跟大家汇报一下。有一件事很不好意思跟大家说，其实我的烟够，我只是怕不够，结果有几十个朋友来问我你烟够不够，想办法给你寄点。我说我烟够，我省了点抽够，但是够的。